三车型售价72.5万起，3.5吨商用车搭载 IS 机油电复合动力 CMCP350 Hybrid 中华兼并上市，可视为 Delica 衍生车型的 CMCP350 Hybrid 正式于10%上市。新车提供标准货床车74.9万、底盘车72.5万、冷链用底盘车72.9万共三车型可选，是国内首款自主研发采用 IS G 的正油电复合商用车型，并提供木床车最大载重1610公斤的表现，配备15舵后双轮、前后碟刹等配置。中华汽车指出，考量到目前市面上3.5吨商用车以柴油为主，由于柴油车排放污染量大，其排出的氮氧化物会产生酸雨、烟雾与对人体有害的粒状污染物等。虽然六七柴油排放标准加严，中华汽车认为仍不及汽油车环保。而为符合全球车市电动化趋势，中华汽车以过去的 Delica 货车为基础，推出3.5吨 IS G 油电复合动力商用车中华兼并 P350 Hybrid， 强调动力更加环保，以 IS G 油电复合动力创造出162.6匹的最大综效马力，并拥有26.2公斤米最大综效扭力。载重部分， P350 木床车型拥有最大载重1610公斤能力，强调满足各行各业运送货物需求，并突配备15舵后双轮以及前后轮碟刹，增加车辆行驶的稳定性与安全性，更以市场上 3.5 吨商用车低于100万内的价格让中小企业主轻松购入。 P350 以 IS G 油电复合动力进军 3.5 吨商用车市场，动力形式以汽油引擎搭载 IS G 系统，能在引擎提供的动力之外，再借由 IS G 马达额外提供辅助扭力及动能回收功能，创造最大综效马力162.6匹以及26.2公斤米扭力。此系统提供一般、动力优先、充电优先与综合四种动力模式，在动力优先模式下可以再辅助提供最大额定6.62公斤米扭力，消费者可以根据本身驾驶习惯、行驶路况、运送货物量多寡自行选择适合的动力模式。P350 采用前后轮碟刹配置，加上15舵后双轮设计，使得在重行驶时拥有更好稳定性。P350 全车系搭载 SCC 智慧防护系统，为商用车标配 TCL 循迹防滑控制系统、ASC 车身动态稳定系统及 HSA 陡坡起步辅助系统等主动安全配备，降低车辆行驶下打滑风险，还有多项刹车侦测系统，提前预警风险发生，适时保护驾驶。中华汽车指出，目前市场上证 3.5 吨车型要价百万以上，而 P350 以70万集聚价格切入正 3.5 吨市场，加上政府汰旧换新政策持续推动，渴望带动中华商用车销量。中华汽车也强调提供经济实惠的保养及零件价格。